咱们的小晨晨和小丫丫天下最好哈。但是最近呢，两个小朋友闹矛盾了。这不冬天了，天冷了嘛。有次院子里来了个找女朋友的豹猫，晨晨呢和丫丫就一起去驱赶它。结果这两个小傻猫，这脑袋和弹壳处理器一样，完事儿后敌我不分了。在院子里老是吵架，我是已经很努力哄了，可愁死我这个老母亲了。